雨裤肥喷，你又干嘛？彩娟，我好像扭到脚了，真的很痛，啊！扶他去看 Captain E。 进来。Captain E， 大哥啊，我已经决定原谅你了。其实这件事也不能完全怪你哦。脚不痛了？啊？脚？好，装的啦。你看，嘿嘿。哎哥，我现在给你一个将功赎罪的机会，好不好？你呢，就帮我做卧底。 你跟何心怡这么熟，你就帮我打听他们帕托的消息啊，然后汇报给我。喂，我不会亏待你的。今天，recruit paper 超精，假装扭伤脚想给我偷懒，幸好 Captain E 跟我一样是有素质的军人，我们一眼就看穿。 我最讨厌的就是军人操兵，你们里面谁操兵，整个 section 都要受罚，听到了没有？Yes, Sergeant. Permission to stand and speak, Sergeant. Okay, recruit Baron stand. Sergeant, 我们为什么要因为他被受罚？又不是我们操兵，因为你们是一个 section， 一人犯错，全体受罚。 Sergeant， 这样很不公平。？ 也要做 down， 你不会打电话给建东啊？为什么一定要操心？怎么知道他会出卖我？太轻松了是不是？还跟我聊天 ，another 20 down， one， down， two， down， three， down， four， down， five。 爸爸，你 ，Sir， 我们是很多年的好朋友了，我也一直把你当妹妹来看待，但你现在是在军队，在军队讲究的是纪律，当兵的一定要有当兵的尊严，所以你一定要牢记，serve with honor。如果以后你要问我关于任何 Hawk 的事情，还是等离开军营之后再问吧。 Left, right. Pegasus in the valley. There we'll find the enemy. Crocodile, we will catch you with my rifle and my body and me. Left, right. 哎 ，bro， 怎么来也不打给我啊？喂，你耽误我干嘛？你跟何心怡在一起了，很开心的啊。这是我私人兵，耽误干嘛？Pepper也是我的朋友。好，明白了。所以你这一拳踢他打了是吧？过来求我跟他复合是吧？让他们开心吗？你根本就不应该脚踏两船。你跟 Pepper 已经在一起了，为什么还要去追心怡？是，这是我不对。但是爱情不是靠一个人经营的，要两个人经营。你不要跟我说什么爱情大道理。 你跟心怡在一起一年多了，怎么可以瞒Pepper这么久？你什么时候知道的？不久前心怡告诉我的。早知道又怎样？结局还不是一样？这样的话，你居然也说得出口。Pepper现在在当兵，你知道吗？知道。他的性格根本不适合军队，训练这么辛苦，你又不在他身边。
万一想不开怎么办？他不会自杀。我们说的是 Pepper， 他很熟，他根本就不按常理出牌。要是真的一时想不开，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那已经不怪我的事了。在军队的日子就像坐牢一样，我到底是为了什么加入阿米的？我自己也开始模糊了。啊，真希望能够快点结束一切。白豹，不好了！哎呀，不要吓他！啊，干嘛？我刚才在网上帮你找到何心的资料。哇，找得到？原来他从小就是神童。神童？嗯哼，他在小学的时候 IQ 高达150，真的是天才，而且还拿过很多奖项。11岁就是诗歌朗诵冠军，12岁是英文作文比赛冠军，13岁是数学奥林匹克冠军，14岁是空手道冠军。哇，这么厉害！哇，还不止啊！他加入阿咪之后，在 BMT 就拿到 Best Recruit。Best Recruit。表现最好的那个，哦，你看，还是柔道冠军，也是 Anam Combat 的冠军。啊，什么是 Anam Combat？ 近身搏击，我们也会学的。啊，喂，他到底赢过多少冠军呢？加入阿咪，他还是拿很多奖项。加入 OCS， 还拿到了 Best Officer Today。Pepper，他现在是 Major。但是很多人说过几年后他就会是副 colonel， 然后做 general， 然后有些人说他40岁之后应该会去竞选 MP， 也有机会当总统。Pepper， 他真的很厉害，是未来国家的栋梁。但是你呢？那自从有了好安心成人纸尿片之后，他们真的好安心。So peace， Amigo， 你不要担心，我对你有信心。你还记得我讲过的话吗？来，何心怡有几只脚？两只。同样有两只脚，那你有没有头发？有。他可以做半水库，你可以做半水库吗？可以，对不对？来。进来。三娟，你找我？如果小心，最近你的 body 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吗 ？Pepper 吗？没有啊。OK。那他为什么加入阿咪？你们都懂吗 ？Yes, Sergeant。他现在是失恋阶段，我要你好好盯着他，看着他。如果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立刻通报我。Yes, Sergeant。那么高兴干嘛 ？Sorry, Sergeant, nothing。是刚才喝太多水了。Rose， 干嘛啦？白豹不见了。哎，可能去上厕所了。你觉得他会不会想不开？想不开什么？刚才他知道何心怡有多厉害，会不会？会不会？Pepper， 你说 Pepper 会不会真的去？不会啦，我的阿咪哥那么乐观，他不会做傻事的。我们要不要告诉三军妈妈？你找死啊！你跟三军讲 Pepper 被 charged 了，我的阿咪哥我了解。他不会这样的。那你的阿咪哥在哪里？我哪里知道？走了，明月，别跑，小心。
我哪里要自杀？啊，你不是要这？哇，你们想到哪里去了？我是要 upload 我的 blog， 但是班里面的 WiFi 太差了，所以我上来这里咯。三更半夜 upload 什么 blog？ 阿斌有多辛苦，我要他知道我在 BMT 很惨。阿咪哥，你到底是在干嘛？何心怡这么厉害，文武双全，以我现在的能力，我是打不过他的。OK， 你有几只鼻子？哎呦，你不要老是问我同样的问题好不好？超人也是只有一个鼻子，他能从这里跳下去，你能吗？你都写了什么？在阿咪简直是度日如年，就像活在地狱一样，每天我都要被骂，而且做什么都不好，还给其他人笑。可能我真的不适合当兵吧，但是我还是要坚持下去。你干嘛把自己写得那么差？你有神经病是吗？我这么做的目的就是要感动浩哥。你们想想，要是我在 camp 时表现烂到不行的话，觉得我很笨、很没用、很傻，对不对？如果浩看到我的 blog， 知道我在受苦受累，你说他会有什么想法呢？会觉得你很烂喽？不是啦，浩看到了，一定会感动到流泪的。他会觉得我这么做都是为了他，每一道伤痕，每一次被骂。每一次被罚，每一次做得不好，一切都是为了他。你们啊，有没有看过电影里的那些英雄？开始的时候都很烂的，什么都不行，但是经过了艰苦的训练，练成了一身的功夫，最后天下无敌。这是我给自己写的剧本。你的意思就是？对，浩知道我有多烂多不行，但是我还是要偷偷的努力，表现越来越好，越来越厉害，完全和以前的我不一样。什么 I'm gone bad， 什么 marksmanship， 我都要拿到。总之呢，那个何心怡做什么，我都要比他好。我和何心怡之间的斗争就像马拉松一样，不到最后我是不会放弃的。草上飞，最后的胜利一定是我。我阿咪哥，你说影片里面的那些女英雄一开始都很烂，你已经很烂了。不管你多努力，好像也赢不过何心怡。天下无难事，只怕有心人。只要我努力的话，没有什么是不可能的。OK， 那你训练的时候，你要怎么让浩觉得你受苦受累？拿手机拍咯。你找死啊！沙之翁说在班外面不能用手机啊。偷偷的拍呀、沙之翁不会知道的。一边 training 一边 selfie。好像要有一个人帮我。等你滚到哪里了？你说什么 ？No way！ 要你就自己 selfie。你不要，不要！training的时候很难自己拍 selfie 的。我帮你。Five, jump, six, down,
小心再来一个，小心，好了没有？好了。你们第一天进来的时候，我就跟你们说，手机只能在班里面用，训练的时候绝对不可以带在身上，更不可以拍照。Recruit paper, recruit 小心，给我站出来。Yes, 阿珍。Sorry. 我说的话，哪一句听不懂 ？Sorry, 阿珍。我现在罚你们跑操场十圈。Yes, 阿珍。Sergeant, what your request? Yes. 请你不要罚小新，是我逼小新这么做的，请你不要罚他，要罚就罚我，我跑二十圈。OK, 你跑二十。Thank you, Sergeant. Pegasus in the army, this is where I wanna be. Company, 有很多美女。Like my rifle and my body and me， 保护美丽家园是我的使命。萨顿喊的声音充满了激情。你在干嘛？你觉得当兵是来玩的吗？我知道不是。那你能不能认真点？你不要整天搞东搞西。我只是想让他知道，让他知道你有多辛苦，是不是？你们已经分手了，你要到什么时候才能接受这个事实啊？你的不老他有看吗？就算他有，就算他知道你有多辛苦，你觉得他能回心转意吗？不试试怎么知道？你用脑袋想一想好不好？这里是军营，不是爱情治疗中心。你这样胡闹下去，要是触犯了军队的条例怎么办？轻则受罚，重则坐牢。我真的不希望看到你这样。哇，你太夸张了啦！不会的。OK， 你在外面要怎么胡闹，我绝对不会管你。但这里是军营，就算你不尊重你自己，你尊重一下你军人的身份好不好？好自为之吧。因为我们在一起11年了，11年的感情。不是说放下就放下的。而且我不相信我们的缘分就这样结束了。你知道吗？3年前的情人节，我们到了海边，送给你的情人节礼物啊，是时光机啊。什么来的？那我们把这个玻璃瓶埋在沙滩里，每次你有什么话想跟我说，或者想送什么特别的东西给我，你就把玻璃瓶给挖出来放在里面。等我们结婚的那一天，我们再打开来看看，你说是不是很有意思啊？分手后我回到了海边，把那玻璃瓶给挖出来，我只是想拿回属于自己的东西而已。可是我发现玻璃瓶里面有好多小礼物，有小熊，有手表，有手环，他一直都有把对我的思念放在玻璃瓶里面。你要我怎么能相信他真的完全不爱我了？你以为我很喜欢当兵吗？你以为每天被小军老骂我很舒服吗？我觉得我自己很失败耶，我事业不成功，爱情也不成功，现在连当兵也不成功，我真的不知道我自己在做什么，我觉得我自己很乱，我。你是不会明白的。Gina Best Recruit Award， 你努力训练，拿到 Best Recruit Award。为什么？总之，你相信我。
拿到了他就会回到你身边。约定一个在未来的他。你们有没有看过电影里的声音？那个你们有没有看过电影里的声音熊？你们有没有看过电影里？十一岁的时候就是，十一岁的时候就是。